節能電熱水器安裝，由維修達人帶你認識。在香港寒冷的冬季，擁有一台高效能的電熱水器不僅是一種舒適，更是生活中的必需品。在如此多的選擇面前，如何確定哪一款適合自己的家呢？今天，讓維修達人帶領你一探節能電熱水器的秘密。首先，選擇合適的電熱水器型號是成功的第一步。考慮到家庭成員數量、用水習慣和可能的安裝位置是關鍵。例如，對於廚房，即熱式電熱水器是一個理想的選擇，能夠為你料理時提供即時的熱水。而對於浴室，一個大容量的儲水式屋環熱式電熱水器則更為合適。在安裝過程中，確保良好的通風是至關重要的，特別是對於那些無排氣管的電熱水器。此外，也要考慮水壓，確保電熱水器能夠在各種情況下正常運作。安全是我們永遠的追求。電熱水器的安裝應由經驗豐富的專業技術人員進行，以避免任何潛在的危險。而在日常使用中，定期的檢查和維護是保障家庭安全的關鍵。至於安裝費用，它會受到多種因素的影響，如電熱水器的型號、大小及安裝的複雜性。而儲水式和環熱式則相對較高。最後，選擇維修達人為你的家安裝電熱水器，你不僅選擇了專業，更選擇了一份安心。我們的團隊始終承諾為客戶提供最高品質的服務和支持，確保你的電熱水器長期安全地運行。